今次仲点样啊？一打之下，成间屋就点啊？全部冧晒添。我哋生命里边有冇一个有冇一啲咁样嘅经历啊？系有好多人咧谂住咧，哇！我而家呢啲嘢咧唔系好掂啊，吓！我同我太太关系唔系好掂，我同仔女关系唔系好掂，我啲生意又唔系好掂，屋企人咧或者屋企人咧又有病，啊！我好耐点样啊？我好耐冇翻教会啦，我而家咧翻去教会咧，祈下祷听下道啦，就会点样啊？会好嘅，弟兄姊妹嗱 ，exactly 咧就系咧以色列人呢一个时候啦。第一场仗咧，佢哋打输咗，佢话：，诶，我哋点啊？啊，冇抬个约柜嚟，今次咧抬个约柜嚟啦，咁样。约柜嗰个意义系咩咧？约柜嗰个意义就系话，你呢个时你立志同神立咗个约，话我要听神嘅话嘅。而家系因为你唔听神嘅话咧，所以咧有呢一啲嘅灾害咧。呢啲嘅教訓咧臨到我哋嘅生命裏邊，咁咧唔係話咧抬咗約櫃出嚟咧就掂嘅。有好多人咧對教會咧對神嗰個認識咧就係咁樣。喂，我哋生命裏邊有好多嘢唔掂啦，咁咧點啊？去嗰陣時咧就翻教會裏邊去坐下去聚集下，以為咧就搞掂。其實弟兄姊妹，你冇搞掂嘅，因為咧真正嗰個嘅問題咧，以色列人冇面對冇睇到咧。就是因为咧，佢哋有罪喺佢哋当中，佢哋冇对付生命里边嗰个嘅罪恶嘅时候咧，就唔掂。做基督徒真正嗰个意义系啲乜嘢咧？基督徒真正嗰个意义咧，就系话我生命里边咧换咗个老板，而咧当我顺服呢一个嘅老板，我哋生命嘅老板，我生命嘅主人嘅时候咧，我哋嘅生命咧就会点样啦？就会走在神的祝福，走在神的应许的道路上面。我记得呢，我们、教会里面有一个大头脑。什么大头脑呢？就是呢，他是个 physics PhD 来的。哇，我在他屋，我和牧师在他屋企查经，查了年几他才信主。但是很感谢主，他信了主之后呢，他第一次开声祈祷。过去年纪佢唔肯开声祈祷，信咗主咧，佢开声祈祷。佢开声祈祷嘅时候咧，然后咧我就问佢啦：，阿 Michael， 我话你觉得点啊？信咗主，佢话啊，佢话我好似咧感觉咧一间公司俾人 take over 咁样。佢话换咗个老板啊，佢话咧我仲要翻去咧 check 我生命里边啲 inventory 啊，好多嘢我新老板唔中意嘅。嗱，弟兄姊妹。这个呢就是呢信耶稣的最基本的形式，是换了个新老板。以色列人在西乃山边上领受那个的法版，然后放在个约柜里面。约柜呢就是代表了呢基督徒啊，我们已经有一个新的生命的主人。以后呢，我们呢那个旧的主人，我们以前那些老脾气老习惯呢，已经呢没办法呢再呢叫我们做任何的事。但很可惜呢，我们时时这件事呢我们没搞清楚。那时时呢就是怎样呢？新老板就在那树了，我们的主就在那里了。但是呢我们那个旧主人啊，即是我们的脾气，我们的贪心，我们的骄傲，我们的自私，我们跟人际关系不好的那些东西，就时时怎样啊？时时走出来呢拱下我们，踢下我们，喂，去做那样东西，去骂那个人去生气那个人。我们就成日就在这些捆锁底下的。个问题就是我们呢想着呢，我们回来呢坐下礼拜，我们回来呢读多些圣经，我们呢就会搞定我们的生命里面的问题。不是的，弟兄姊妹。我最近呢就 counseling 紧，即是我有个经验呢 counseling 紧一对的要离婚的夫妇。不是有第三者，乜都不是。为什么呢？就是大家的脾气，大家的自尊，那个的骄傲。然后呢那个做太太的就举了张黄牌出来了。你去参加了那个 conference 之后回来这样样。咁啊，个丈夫啊，好嬲好嬲！你仲话咧，翻去参加祈祷会，祈祷会完咗之后咧，
你都不按照圣经那个吩咐去做的。为什么呢？大家都抬个约柜，抬那个抬圣经的话语出来来压对方，但是大家都没有怎样，没有看自己。弟兄姊妹，非利士人在我们生命里面做的就是时时将我们那个旧那个主人，就是我们那个旧我旧生命呢，保罗说我真是苦啊，谁能够救我脱离这个取死的生命，那种生命那个旧人呢，时时搬出来就怎样去奴役我们。但是你要记得在罗马书第六章的书，好感谢主，他说我们岂不记得我们的旧人已经跟耶稣基督怎样啊，同钉十字架。那个非利士人呢，其实我们已经不需要害怕他，因为我们的主已经将他怎样啊，钉死了在十字架上。但很可惜，问题就是我们今天不懂得将这个客观的事实呢变成我们每一日生命里面那种主观的经历。因此呢，我们时时怎样啊，只是呢有圣经的话语，但是呢就经历不到圣经的话语那种能力和那种生命，经历不到我们遵守了神的律命诫命典章那阵时候而来的那些东西。反为我们就随从了今次这个世界上面很多很多很多的东西。我这次呢，我做一个见证结束今天的分享信息。我这个人呢挺外向下的，我丈夫跟我就很不同的。他虽然他是做牧师，他讲道，但是他早期讲道的时候，每次他讲完道下来就怎样，我就很多批评。后来大家都很不开心，我知道自己一样东西不行的，但我就没办法了。好多时呢，即系呢我觉得哎，佢讲得呢样嘢又唔好，讲得嗰样嘢又唔好，其实呢我自己都唔系咁掂，系咪？但系呢呢个人呢就点呀，批评呢一个个性呢就成日呢喺我里面，骄傲呢就自以为是，呢个个性呢就成日呢亦都系喺我里面。咁呢呢个呢系一个非利士人，成日走出嚟呢就奴役我。咁有一次呢朝头早呢，咁呢范牧师初讲道嗰时候呢，佢都有一个习惯呢，就 Esther我就嗱，同我睇睇呢篇啊，睇睇呢个讲章咁，俾啲意见咁，佢好谦卑。可惜咧，我就真系唔识得欣赏佢呢个谦卑啊，仲去abuse咗佢添，即系要求神赦免吓。咁咧，我好想咧就咧，即系谂起佢寻晚黑嗰啲，我觉得有啲嘢咧，我唔赞成，你应该咁样讲，唔好咁样讲咁。咁我咧嗰日朝头早起身咧。再咧預備一下咧，我嗰日咧要即係教主嘅學，就係羅馬書噶。你哋嘅舊人咧已經同基督耶穌咧同釘十字架啦。我話誒嗰日咧我就諗起，我係批評咧就係我呢個舊人嚟嘅嚇，已經同耶穌基督同釘十字架啦。咁點解而家佢仲成日因為叫我批評我個丈夫咧咁啊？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咧，我就話感謝主，我批評。你已经跟耶稣基督呢怎样啊，在我信耶稣那一刻呢，我的旧生命呢就已经被主呢钉在十字架上面。这件事是已经发生的事，是一件事实来的，弟兄姊妹。那么批评呢已经是再没有能力，再没有这个权柄呢叫我呢去批评我的丈夫。我说感谢神，我批评你啊，死鬼咗啦，钉死咗喺嗰度噶啦！你再冇呢一个嘅权柄，叫我去听你嘅话，去批评我嘅丈夫。而咧，我要听我嘅新主人嘅话，耶稣基督。每一日我都系为佢而活，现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系咧基督嘅生命。呢个欣赏我丈夫呢个生命咧，喺我里边活着。所以我话，我可以唔再批评。感谢神。我得胜了那一次，我不是每一次都得胜我还有很多很多的软弱，弟兄姊妹，每一个人都是，但是感谢主，只要你愿意让我们的新的主人约柜所代表的意义信服在我们的新的主人，你记得你的旧主人，无论你和人的关系
你的那些骄傲，你的脾气，每一次来要奴役你的时候，你跟他说你已经是怎样钉死了，让这个客观的事实，这个事实来的，变成你主观的经历。求神祝福我们，让我们能够过一个得胜的生命。好多谢，我是信靠信服第436。